是献给伟大祖国的礼赞，这是献给改革开放的敬意。忘不了南海边的春风，让希望的田野开满鲜花。忘不了浪涛激荡汹涌，挡不住开拓者前行的步伐。忘不了新世纪的曙光，照耀东方大地，铺开漫天的彩霞。穿越历史的天空，开启壮丽的航程。万里长风，声声金鼓，千秋伟业，梦展宏图。一次次思想解放，一代代接力前行。40年，我们一起走过。中国是一个农业大国，然而几千年来，吃饱饭始终是历朝历代的难题。改革开放创造了中国碗里装满中国粮的奇迹。6月，冬小麦成熟了。种粮大户刘天华每天都要到地里查看，以便精确掌握收割的时机。新农又农，年年为农，以农为荣，以农为乐。充盈了粮袋子，还要丰富菜篮子。泥土中生发的改革，还有这里，这就是那个第五代大棚那个结构啊，水肥一体化啊，就是下挖一米啊，到冬天本身低温啊就是10度以上啊，充分用低温和光照，对，冬天不烧煤。战旗村，成都的热门村庄，挣好多钱？这个光绣工都300多，产业兴旺。生态宜居，乡风文明，治理有效，生活富裕，农业正在成为有奔头的产业，农民正在成为有吸引力的职业，农村正在成为安居乐业的家园。